前些日子呀，在洛阳遇到一奇女子，刘才郎君前脚刚跟新寡的仙子上演了活双钩，后脚就殴打了华妻。我是一刻也待不下去。这蒋长阳不仅是光武寺的少卿，还兼任花鸟使一职，也许是一个好机会。祝你终获自由，我能有什么好处？蒋勋见过我的破绽，我亦见过蒋勋的破绽。好计谋，目的一致，何谈利刃？我很专一的，只喜欢钱。巧了，正义与蒋勋合伙赚钱。等着看戏便是。